嗯，我好觉的。得没事。对，因为我们说准时开始，我们就准时。嗯，没好，事那没事。个感谢弟兄姊妹来参加我们第一期的属灵阅读的这样的公益的讲座。我自己介绍一下哈，我过去是09年到15年的时候，我一直在北京做文字施工哈，当时是在晨光书店。嗯，当然09年的时候我就认识逍遥老师，逍遥弟兄哈，然后他那时候出版书籍啊，那时候我呢在晨光书店，其实我们认识应该10几年了哈，对，后来我们又有幸成为同事，都一起做基督教教育，然后他从南方来到了北京，在我们学校教语文，然后呢我们一起共事。发现这个逍遥老师是在治学非常严谨，然后也特别的喜欢阅读很多很多书籍啊，而且非常的认真。嗯，教学上呢也是对学生啊也非常有负担，所以我是非常欣赏哈，就是这样的一位弟兄，喜欢阅读，喜欢思考，还喜欢写作，嗯，然后生命也是很敬虔，然后现在有5个孩子还在家教育，我相信很多弟兄姊妹也看到他。5个孩子啊，在家教育的这样一个背景，相信也有很多的这个愿意去了解哈，对，愿意去跟他学习教育方面。好，那我们非常欢迎逍遥老师给我们来分享属灵阅读哈，这是第一期，我们计划是1个月1次哈，邀请一位讲员来给我们一起来分享。所以在还没有这把我们关闭这个网之前，我们能做多少就做多少哈。我自己是对属灵阅读是非常的愿意去推动大家读书啊。然后呢，因为现在的确在这样一个大环境之下，有很多好书没办法上架，甚至有很多书都断版，出版社也不让出。反正我们真的是觉得很不容易哈，但是有时候也觉得说这么好的一些，也有一些好书，但是很多弟兄姊妹仍然不知道，也不知道怎么去阅读，也不知道这个重要性，所以我们很期待在这样一个中间呢，就是做这样一个桥梁和环节，然后推动属灵阅读，让弟兄姊妹了解到这样的好的书籍，好吧，现在我们欢迎逍遥老师啊。好，那现在时间我就交给你了啊，啊，好的，谢谢文成啊，各位电影姐妹，各位朋友啊，我听了我讲的话，你们都听得清楚吗？有没有什么障碍？听得清，听得对，清我楚稍微啊。解释一下，因为肖老师是南方人，他是湖南人，普通话呢虽然不是非常标准，所以大家得认真听哈，不能走神，竖着耳朵听，对，我好讲的。的是。我叫塑料普通话啊，塑料普通话也包含一下啊，我讲慢一点啊，讲慢一点。今天和弟兄姊妹分享的是灵性阅读的生命的成长有什么好处？那我们需要思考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叫灵性的增长啊？我们以为灵性的增长由我们中国人受佛教的影响呢？很玄乎的啊，灵性的增长，那肯定不是啊，物理、化学、数学、道德，肯定是一种很玄乎的一种东西啊。这就好像有点高深莫测了，对吧？我们就是信耶稣、信的底层境界啊，这种思想叫东方神秘主义啊。听说过没有啊？我小青教会的背景的人应该体会比较深刻啊。弄得哎呦，弟兄，你的神的啊，属灵的啊。敏锐度啊就不一样了啊，或者说我以前是这种教会啊出来的，就是把这些东西弄得很玄乎啊，好像只有少数人才能够达到的境界，就像练武功一样的，练到那个炉火纯青的进步，就像普通的钢或这样啊，我们不能把它玄乎化，那我们不玄乎就要回到圣经啊，圣经谈到生命的成长的时候，路加福音第2章52节啊，各位弟兄姐妹，您手上有圣经的话，欢迎翻到那里去啊。耶稣的智慧和神量过一年级啊，并上帝和人喜爱他的心一起增长啊，所以我们的谈到灵性的增长呢，不是你退出了，说一个很玄乎的，就是一个人的智慧和神量
上帝和人喜爱他的心一起增长啊。然后这句经文呢，就涉及四个方面的问题啊，是一个是什么是智慧？啊，什么是智慧？或者是你如何追求智慧的问题。呀，操练身体，就身疗嘛。那操练身体包括哪些方面呢？是不是指运动呢？包括什么呢？啊，如何荣耀上帝？啊，上帝喜悦就是如何荣耀上帝。那么人喜爱他的心，就是你如何造就人，不是讨好人啊，是造就人。你如何造就你的灵舍？人喜爱的心一起增长啊。那么呢，我们说灵性的增长呢，就是四个方面，这四个方面啊，智慧和身体其实讲内和外啊。上帝和人喜爱他的心呢，就是容身一人。你这么理解的，就是这个东西不再玄乎了，不再玄乎了，是所有基督徒的啊，都愿意追求的，也许也能够追求的东西。好吧，这个没有问题，我们就进入下一个环节啊。第一部分，智慧和阅读。那我们就按照四个问题来，大家看一下啊，你浏览一下啊，我是按照四个的排，就是智慧啊。身体啊，荣耀上帝，造就人啊，这事情四个方面的事情啊。我们要智慧和阅读。今天我们主要是讲的读书啊，不是讲的企业经营管理，也不是讲儿童教育啊，也不是讲治国安邦啊，就讲读书啊。智慧跟读书有什么关系啊？书写给你啊。首先你当我们说我们要追求智慧的时候，我们需要知道什么是智慧啊。那中国的智慧，我统计过，在中国历史上面，管到兵法，我们的智慧就是有123本书啊，这是我数了一下的啊，123本书专门是讨论兵法，从古代的孙子兵法一直到中文公正啊，就曾国藩练兵啊，123本都是告诉你怎样耍阴谋诡计啊，怎样把别人给搞定啊。但是文翠跟我说啊，现在的儿童教育啊，父母不喜欢读书，但是希望孩子们读书，这不是基督教教育，知道吧？这叫阴谋诡计啊，通过父母不读书，但是呢，然后把孩子搞定去读书，就通过玩一种这阴谋一种兵法啊，一种教育兵法来把孩子搞定啊，这不是神让我们知道的智慧啊，这是人的这属血气的东西啊。智慧在希伯来语里头啊，就是把知识运用到生活当中。在犹太人的习俗当中，如果一个人只会读书，不能够把知识运用到生活当中，那么呢，他只是一头拉着书柜的驴子而已。这是一般犹太人的任务。哪个宝贝？那么是声音啊。麻烦安静一下啊，谢谢啊。圣经里头的关啊，谈到那个智慧的时候啊，有啊文本啊，有四个意思啊。一个意思我另外不讲了，就是那个智慧本身就是基督本身啊。比如说箴言书的第9章，谈到智慧在创造天地之前就有了我啊，就是在基督本身，那就我们就不讲这有位格的智慧啊，那我们没办法得到的，有位格的智慧我没办法得到的，我们讲的是智慧啊，是个没有位格的都，所以说是三个意思啊。三个意思，第一个，专属于神或者基督的智能或者知识啊，这个智慧呢，只有上帝才有的啊。那么呢，在圣经里面原话是怎么记录的呢？马太福音13章54节讲啊，他来到自己的家乡，在会堂里教训人啊，甚至他们都稀奇说，这人哪里有这等智慧和义能呢？就耶稣所做的一些，他是彰显弥赛亚啊，基督的智能或者知识，他家乡的人感到目瞪口呆。所以我这样子讲啊，就是专属于神自己的啊。还有一个啊，哥林多前书1章第30节说，但你们得在基督耶稣里是本乎神，神又使他成为我们的智慧、公义、圣洁和救赎。这个智慧呢，是专属于基督的啊，人没有的啊。
罗马书11:33就是生长什么丰富的智慧和知识，他的判断何其难测，他的终极何其难寻。这个智慧呢，也是讲神的智慧，不是世界上面有的，你找不到的，世界上面的任何国家都没有的这是专属神的知识和的智慧。好，第二种智慧第二种智慧是通过人与神之间的亲密的交通得到的启示就是新旧约圣经然后产生的，或者说我们阅读圣经光照启示已经完成了，六卷圣经已经完成了，我们今天呢叫光照了，叫光照。大家记住这个用不能像外邦人就是今天我吃一顿饭了得到什么启示，不是我们不能用这个词语，启示属于先知和使徒他们的专利，不是我你和我的我们叫光照。比如说所罗门与神有亲密的交通那么它会产生要使人晓得智慧和训诲分别通达的言语。所罗门的智慧是与所罗门和神之间亲密的交通他晓得的智慧和训诲。第二个是比如说斯蒂凡斯蒂凡是以智慧和圣灵说话，众人抵挡不住，于是他与神有神秘亲密的交通，然后呢神对他神明有带领就是斯蒂凡保罗保罗这是我没写完保罗这是彼得为他做见证我们所亲爱的兄弟保罗照着所赐给他的智慧写信给你们那么呢这个智慧呢也是保罗与神亲密交通之间获得的然后我们每个基督徒也有都有有什么呢？路加福音21:15告诉我们路加福音说耶稣介绍耶稣我必赐给你们口才智慧是你们一切敌人所敌不住过不倒的，也就是说这个我们都可以亲身经历过的亲身经历过的，就是当我们受到逼迫的时候，我们一个属灵的人绝对不是各位弟兄跟别人称英雄好汉，我知道我厉害我也挺受苦的，然后呢装这个正义凛然的样子，或者说唯唯诺诺的投降都不是神一定赐给我们当时环境所需要的口才智慧使一切敌人所敌不住的过不倒就是麻烦安静一下，谢谢我怎么能帮助你安静一下看看谢老师您讲，到时候我帮他们静音就好了好的然后我们在生活当中也可以这么求，哥罗西书4:5就说你们要爱惜光阴，以用智慧与外人交往。这个智慧呢也是从神来的，不是世界上面的这些社交技巧这是不是的是圣徒对生活挑战的一种判断力还有哥罗西书1:9也谈到这边因此我们曾听见的日子也就为你们不住的祷告祈求，愿你们在一切属灵的智慧和悟性上满心知道神的旨意你会有一些一本圣经那些大学教授比我们有学问有经验的人他不一定看得懂如果他不是基督徒他就看不懂但一个敬畏神的人一个爱主的人，他有一种属天的悟性和神性的敏感度，他能够明白神的旨意，就这就是属天的智慧但是智慧跟前面第一种智慧不一样它是人与神亲密交通产生的智慧第三就是这个世界上面的学问和才能学问和才能。比如说《使徒行传》7:22说摩西学了埃及人的一切学问说话行事都有才干。这个也是好东西，大家注意我们的数理化这也我们的工程技术等等的这些学习的这也叫智慧世上的智慧人往往呢是
像这种人保罗谈到世上的智慧人，往往是讲世界上的政治、经济、军事社会各个领域里头的大有才干的人大有才干的人这也是用智慧这个词语来表示。所以呢，在圣经里的智慧有三个意思一个是专属于神的智慧，第二个神的儿女跟神之间亲密交通产生的智慧，第三，世界上面的仪器学问和才能这呢也是智慧就是三个智慧，明白吗弟兄们，有这逻辑学问，在概念三个概念是不同的，所以名词都叫智慧好，那我们刚才从希伯来语和圣经的经文里头知道什么叫智慧，那么如何追求智慧呢？就明白了，对不对？明白这第一，我们学习神或者基督的智慧；第二，我们学习神的儿女被神光照的那些智慧；第三，我们学习世界上面能够造就人的智慧比如说科学技术文学艺术绘画各种才艺这就是属地的，但是它能够造就人它能够造就人，那我们呢也学习但是我们注意一点的是有点牵扯，他没有的话还得是弱的，等于说，麻烦安静下那就我们觉得为什么我们向谁学习呢？在人方面，我们不是所有的像孔子说“三人同心，必有我师”这个跟我们也不一样。这个是如果说谦卑的话，我们可以这么说但是如果学习的话，你不能这么做我们只向那些知行合一的人学习。所以选老师为什么呢？真正的智慧能够把知识运用到生活当中。我不能够像那些吹大牛的人是吧就是孟子说生我所欲也，义我所欲也这不可得见我舍身取义义。你自己取身舍身取义了吗？你的战国春秋战国时期有的战国时期有的是舍身取义的机会，你有没有舍身取义？我肯定跟你不一样了，对不对？你不是在鼓动别人而已嘛，你在跟别人洗脑煽动别人而已嘛，是吧？我肯定不会跟你学习，确实不是害我自己嘛，对吧？我的儿子也不会交给你去教导所以世界上的书很多书很多，我们就根据这四个标准来进行选择神有神的智慧，神光照的智慧，造就人的智慧。然后呢，那些造就人的地方，我们只选择知行合一各位就是跟这四个标准去选择。我看一下我跟大家讲过故事当时为什么讲的是个四个标准以前日本有个战略家叫做石井莞尔石井莞尔是第二次世界大战日本军国主义的设计者，但是日本最高军部呢就不听他的比如说石井莞尔反对日本攻打美国主张呢先占领中国的东北918事变是他策反的他呢在研究，他以前是个亚主义者主张黄皮肤的人对付白种人这种种族主义那么呢日本要领导世界最好的跟中国合作中国地大物博人广，日本呢土地面积小，人力资源不足要跟中国合作然后来领导世界他有这么一个他是日本陆军大学毕业本来是第一名的，因为他太骄傲了太狂了，人家把他贬成第五名他毕业以后呢就来到中国
那中国来做研究，研究中国啊，希望跟中国合作啊，他中国非常有好感啊。研究到在武汉啊，在南京等地呢做了一年多苦力啊，他就得出了一个结论啊。他做苦力的时候，我讲个故事啊，他有时候赚了一笔钱嘛啊，在武汉码头上面赚钱，然后当地的警察啊、流氓地痞就把他勒索掉啊。他就转了一圈，他得出来中国是个失败的国家，政治上面失败的国家。其中一点对知识分子上的看法特别有意思啊。啊，那军呢啊啊啊，官呢是贪官啊，兵呢啊是兵痞啊，民呢是刁民，知识分子呢就是滑头。他总是鼓励别人存在钱，然后自己跑了。这一点我是特别啊深有体会，因为我是个喜欢读书的人啊。你不要看网上很多的文章啊，包括基督教社会的，都是鼓励别人冲到前面，然后自己在后面笑话，奸猾啊，滑头。施因瓦尔得出这个结论以后，就建议美国啊，建议日本呢不再跟中国合作啊，直接可以占领日本啊啊啊，日本直接占领东北啊，就九一八事变就是他策反的啊，叫施因瓦尔啊，我讲的是呢。你要读书的话，你读什么样的书呢？尼采说要读那种流着血写的书，你怎么知道人家有没有流血？但是你要知道一个读书先读人啊，知道他这个写文章的人他是个知行合一的人啊。他鼓励维权，请问他自己有没有维权？你鼓励啊宣教，你自己有没有宣教？你鼓励我啊搞金钱的教育，请问你自己在家里没搞金钱的教育？你讲全世界讲爱呀爱呀爱，你老婆都跟你离婚了，把你赶到赶到祖宗的，因为你根本就不顾家，那不瞎扯吗？对不对？就是你读书的你得挑选啊，我们只挑选希伯来人。智慧是把知识运营到生活当中啊，不是讲的头头是道。不是你害了自己，害了自己的儿女啊。好，我们讲啊，那么我们会四个啊，三个啊，怎样学习神或者基督的智慧呢？我们首先应该读的这本书。是圣经，我这是我的建议啊，我读书的建议，我是这么做的啊，可能不太好啊，比不上啊、别人的那种读经法啊，但我自己的是真的这么做的啊，我不是说吹一个牛让你们这么做，我不做啊，我是这么做的啊，我也建议你呢参考一下啊，参考一下啊，一每年最少通读一遍圣经啊，最少一遍啊，今天创世纪到启示录啊，不要挑三拣四啊。不吃饭一样的，你不要只吃肉啊，只吃啊湖南只吃辣的东西啊，你别的东西口味你不吃啊，或者啊通读一遍，然后呢听圣经播放器啊，因为我们是成年人啊，不是说我们甚至不是专门的啊读书人啊，我们有社会上面各种各样的工作要去完成，所以呢听圣经播放器有个什么好处？听书啊，听书啊。可以边运动可以听啊，可以边干家务也可以听，还可以边带孩子玩也可以听。所以呢，一年呢，我的像我这种忙忙碌碌的这种劳苦大众呢，一年大概可以听四遍啊，就是通过这三种方式干家务啊、劳动啊，或者运动，然后带孩子玩的时候就听这些啊。然后呢，研读神的话语，每一天呢，我建议你啊，研读一章圣经啊，太多了。太累了，然后对比了这个马太福音啊，这三本圣经注释书呢，是我自己喜欢用的啊，我也推荐给你。那别的我不放心，我也不推荐给你啊，我自己都不放心啊，没有用过，我绝不推荐给你啊，吹牛啊，我好像我读了很多书一样的，不是，马太福音是我经常翻的，中文只有简体啊，英语才是全本的注释啊。丁道尔圣经注释现在有了啊，电子版啊，也得买，可以买啊。台湾校园出版社出版的好像是这样的啊。麦克阿瑟圣经注释海外代购啊，很好的啊。本人啊，因为麦克阿瑟的人品啊，
我是蛮欣赏他的人品，你敬虔啊。其他的圣经注释也很多，什么京都本呐、啊、新译本呐、啊，还有NIV 翻译本呐、啊，还有很多很多。我对那些作者了，我信不过啊，我个人信不过啊。可能他真的是很优秀，很不错啊，只是我不知道而已，不知道我就不会介绍啊。我们诚诚实实的讲话，然后呢，学习信经和信条啊，学习信经和信条的时候啊，要像庇里亚人一样的，什么意思呢？我看看是不是要静一下。我的建议是呢，我的建议是呢，你像他那个信经和信条背后会涉及很多经文了，每一句经文都要去查考上下文，千万不要偷懒啊，要像庇里亚人一样，对不对？仔细仔仔细细认真的去查考，就像保罗讲的话，他都去查考圣经，何况别人呢，对不对？这样子呢，信仰比较活泼，而不是呢简单变成一种教育主义者，或者说变成一种理性主义者，那就不好了啊。你看庇里亚人是怎么学习的？这地方的人咸于帖撒罗尼迦人，甘心领受这道，首先是甘心顺服，然后呢，天天查考圣经啊，要晓得这道是还是不是啊。我们对信经信条的学习也是这个态度啊，就是然后学习这些属灵的书籍圣经的时候建议您四个方法啊，一个是祷告啊，为什么呢？因为神借着圣灵向我们显明了，唯有圣灵参透万事啊，就是神深奥的事呢也参透了啊，并且我们所讲述的话不是用人智慧所指教的言语，乃是用圣灵所指教的言语，叫属灵的话解释属灵的事啊。然而属血气的人不领会圣灵的事，反倒以为愚拙，并且不能知道，因为这些事唯有属灵的人才能看透。也就是说，你明白圣经免得天上的智慧时，首先是祷告谦卑来到神的面前啊，然后呢，第二个背诵神的话语，我何等爱慕你的律法啊，真是不住的思想，你的命令藏在我心里，使我比仇敌有智慧，我比诗更通达，因为我思想你的法度，我比年老的更明白，因为我守了你的训词啊。这里告诉我们呢，基督徒如何青出于蓝而胜于蓝，最重要的就是背诵神的话语，把神的话语记在心里头，然后呢再去思想去行动啊，那么呢我们就会比年老的更明白，比师父更通达啊，这神应许我们的啊。然后我儿啊，你要遵守我的言语，将我的命令存记在心里头。一个有智慧的人啊，一定会把神的话语背诵在心里头啊。我不知道您啊，我把视频放一下啊。这些动作啊，那个练武术的人啊，我给大家我不懂武术啊，我稍微跟着他们练做了锻炼啊。他们跟我讲啊，练武术的一些机械的动作啊，天天练啊。昨天我们孩子的教练他是广东武术队的一个教练他的孩子们跳跳等跳啊跳，那这有什么好处呢？比如说别人在打一拳过来，马上怎么挡住了，对不对？因为呢，马上挡住了，为什么呢？他已经形成本能了，然后他弹跳力很高，就跳到这楼梯天天跳，天天跳，反反复复的跳。他在跟别人踢腿的时候，他就踢了台拳，他就踢得很高。我们也是的，我们属灵的生命属天的智慧并不是玄乎的突然来了一个什么的。我们的神是真理的上帝，有的是你能根据神的话语马上能够回应，因为这话语就变成生命的一部分了，你已经吃进去了，像武术动作你已经练多了，动作就知道怎么摆这个我听他们讲的，这属灵的事情也是这样子。三人默想就不从我们几乎所有的人呢都能够背诵诗篇第一篇一到三节，不从恶人的计谋，不占罪人的道路不做亵慢人，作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
这人并为有福，他像一棵树栽在溪水边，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那你怎么知道是恶人的计谋呢？你怎么知道罪人的道路呢？你怎么知道亵慢人的作为？你必须喜爱，喜爱是种生命啊！你喜爱神的话语是你的生命的流露，你不喜爱就不喜爱，这个没办法的啊！啊，这个是在基督里头啊得救了的人啊，昼夜思想是就是头牛样的啊。我们老家是啊养牛啊，现在还在养牛啊。那、啊、养牛啊，牛一个什么特点呢？啊，牛要吃草啊，但是吃草的过程它会有危险啊。啊，草呢，有的时候有其他野兽会袭击它，它就必须在那个啊草地上就吃很多的草，所以它是消化一下子消化不了。他就回去的时候呢，他就坐在牛那里头啊，然后反出来牛有四个胃啊，然后草呢就出来啊，他们就咬咬咬的，就吞进去，那么咬着啊，把里头的营养呢全都给吸收了。我们也是一样的，神的话语，尤其是小朋友，他不可能都理解，我也不可能都理解，对不对？但是你吃到肚子里头去啊，背诵下来，然后呢晚上睡不着觉，我儿子说晚上爸爸晚上睡不着觉怎么办？晚上睡不着觉默想神的话语啊，你背一遍，对不对？你就发现很快就出亮光了，就非常奇妙，非常奇妙的事情啊。有的时候你突然之间那灵感了，火花四射，很多事情了你就明白了，别人不明白的事情就明白了。为什么？你在思想神的话语，思想神的话语啊，真的是很奇妙的啊。你就默想的时候啊，第四呢，遵行啊，遵行啊。耶稣说啊，人若立志遵行他的旨意，就必晓得这教训出于神。还是凭我自己说的啊，也就是说，你一个真理，你不能够行出来啊，这是希伯来人的智慧啊，啊，包括也是主耶稣的智慧啊。一个事情你不能够行出来，不能够活出来，说明你不明白，一点是不明白。这中国人古代的啊，魏晋时期坐而论道，圣经里头没有坐而论道这个说法，你行不出来。就说明你不懂，行得出来说明是懂，对，因为身体没有灵魂是死的，信心没有行为是死的。你我说认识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啊啊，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认识至圣者便是聪明。你认识什么叫认识啊？认识你能够活出来才叫认识嘛，你活不出来就不叫认识。哎，我们今天有一些呢像鹦鹉学舌啊。啊，不，大卫啊，跟那个哥利亚打仗的时候说，你们是奉啊你的什么，或者是名，我是奉耶和华的名与你征战啊。他奉耶和华的名的时候，实际上他跟意思说他跟神有生命的关系，他认识耶和华的名，名和实是一致的。他懂得在生活当中遵循神的旨意，他跟熊啊跟狮子都打过架，啊，神在身上应许了啊，彰显了他的能力。所以说他跟哥利亚打仗的时候。我是奉神的名，不是说吹牛的，而是大家注意，这是圣经的智慧跟我们生中国人智慧不认识，它是跟夫妻同房是一个词语啊，它是亲密的关系啊，能够把话给活出来才叫认识啊，智慧这就是智慧啊，这属天的智慧就是这样子的啊。好，我们看刚才我们讲了属天的智慧，我们要讲。人啊，与神交通啊，产生的被神光照的智慧啊，被神光照的智慧啊，这光照的智慧呢，刚才跟那个有一点不一样，那是上圣经的原汁原味的，它都会打在紧扣啊。大家我啊，但是大家喜欢吃红薯吗？红薯啊，那红薯和薯片有什么区别？红薯和薯片有什么区别？那你就知道啊。红薯是绿色的自然的食物，圣经的话语是绿色的自然的食物，是启示的。那它通过圣经产生的教义教啊教条啊，或者说啊，人写的书啊，这作品啊，解经的研究呢，这属于被光照的智慧，就变成了薯片了啊。薯片可不可以吃？可以吃。那薯片能够代替红薯吗？就米糕和大米的区别啊。这样子的啊，当然这个也要区分啊，人被光照的智慧啊，
和那个启示的智慧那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读书要先读人，你捧了一本书啊，不管是什么书，你先要找人，这个人是谁啊，谁写的啊，他为什么写这本书。现在啊网络很发达，还有百度百科啊、维基百科啊，上面对这个人有一个基本的介绍，你再去读他的书呢就比较好读了。然后呢，墨者呢以后可能会推荐一些好书给你啊，你问一下他啊，你为什么推荐他，他有什么，这个人是什么人，哎，他也会介绍一下，也是个好办法啊。然后呢，我那里有书目啊，教会历史，因为我主要教学是教历史和教那个写作啊，教历史和写作啊，历史呢是写作的内容啊，写作呢是历史的表达啊，就是这样的。我比较了解的书呢，就是历史方面的书比较了解一点啊，还有一些啊跟历史人相关的人物传记的书我比较多啊。我等一下你问一下啊文翠啊。他我发给他了啊，他如果方便的话转到群里头去也是都有啊，这些书目啊。那我自己呢关于人的这些智慧我就给大家推荐一下啊，推荐重点的推荐啊，那些书目呢也很多啊，你可能都读不完，你辈子都可能很难读完啊。那我重点推荐啊，这是我喜欢的啊，我读过的啊，我不说我没读过就推荐给你的啊。一本书呢啊，关于教会历史的啊，前车可鉴，有人说的是前车可鉴啊，古人的都居啊，前车可鉴西方文化的兴衰啊，这也是我的老师啊，那个林慈信牧师给我推荐的啊，我读了听啊，他这本书是在讲什么事情呢？前车可鉴就是说啊，他是总结基督教在欧洲历史上面的啊教训啊。薛华呢他属于 BPC 啊，他是威斯敏斯特神学院，原来读书没读完。 BPC 呢我给你介绍这个人啊，跟他呢有点矛盾，就关于基督徒可不可以搞娱乐啊，我觉得很搞笑，是不是娱乐合不合乎基督徒应不应该过娱乐的生活啊，去戏院里头看戏啊，去看电影，去跳舞，合不合乎圣经。薛华他们 BPO 啊，这个教会呢认为不合乎，那么原来的老威斯敏斯特 OPC 的认为合乎，就为了这件事情他们分裂了啊，分开了啊。BPC 另外成立了啊神学院啊，正在宣教啊。那么薛华呢就被裁派到欧洲去宣教，他看到欧洲教会的没落啊，悲哀啊，他主要是跟知识分子宣教，他就花了十几年的整集这个经验教训啊，写这本书。当时他儿子给他个建议，为什么还不拍成那个电视的那个纪录片呢？跟美国讲一下欧洲文明的发展，非常有用，非常有好。这本书啊，好在哪个地方呢？对自由主义的认识，我就是从他这里来的。我现在跟吴语言呢也是个自由主义者，我现在跟他自由主义的关系啊，到两段。这本书把自由主义定为基督教的一端，混淆自由与自由的不同。当然这个在中国家庭教会里头，尤其在知识阶层里头可能接受不了，你认认真去读前车可鉴啊，那个基督教对欧洲的文学艺术的影响啊，这些经验的总结啊。我原来看的是宣道出版社出版，大陆的我不知道啊，有时候有做删改，不是我搞不清楚啊，我看的是宣道出的啊。这是第二本书啊，史密特著的啊，基督教对文明的影响啊，斯密特呢是路德宗背景的啊，路德宗背景的啊，所以他坚决不会接受像尼托森啊、兄弟会啊这些组织的，认为这根本就不是基督教是一端啊，你所以你看这本书的时候，就不会谈到什么阿米西人呐、谈到什么蒙采尔啊等等这些呢，还有等等，就是他是他接受改革中接受了别的啊宗派啊，就是不接受小群教会，不接受那个兄弟会堂啊，这是斯密特的特征啊，这本书的特征，基督教对文明世界的影响非常好。现在他的对历史的考证是北京大学出版社出版的啊，很好的啊，我看了很受益啊。第三本书呢是殉道史啊，殉道史呢是主要指新教的殉道史啊，它反天主教的这个天主教背景的人看了可能心里不舒服啊，
这么开始玩啊，把银殉道是分两部分的，古代的殉道啊，就是宗教改革之前的那些使徒时期的殉道，讲了一点后面主要是讲的宗教改革时期的殉道情况这个我一读完了，我很感动啊，很感动。第四本呢，马克思韦伯啊，马克思韦伯，我说我不信耶稣的时候就看了这本书啊，马克思韦伯他也是路德宗背景的家庭长大的，他本人不是基督徒啊。他是基督社会学家啊，观察到新教伦理跟资本主义之间的关系如果你还看一本是丹尼尔写的资本主义的矛盾他指出来就是清教徒为什么会消亡的一个原因这是宗教制度，也就是说在芬兰写我这里没有写，忘了写忘了写，我给大家仔细看看这本书啊，题目是这样子的：资本主义的矛盾。他分析的为什么清教徒他们创办的企业最终为什么不清教徒了他从经济学的角度来说，为什么呢？清教徒主张节约简朴的生活，但是他们为了做生意赚钱，他的广告会大量的宣传，让你消费这个产品，所以他们的广告营销和他的生活方式是矛盾的，你知道吗？那个时候给我很大的开阔。为什么清教徒运动会衰落？从经济学的角度就是这样，你的生活，教会教导的生活要简朴，要尽可能捐助再把钱用在天国的事业上面，但是你在广告里头你的广告营销都是鼓励别人去消费，请问这是怎么过？是不是？这个本书的他就分析了这个，但是我就感觉给我带来很多的思考确实也是这样子的当然，我今天不是解决这个清教徒问题为什么会衰落的原因我只写过一篇文章，很长发表不了就是清教徒的衰落清教徒运动的衰落呢，它是从丁道尔翻译圣经开始那么英国的清教徒运动呢，是基本上一个大家的一个共识呢，是那个马太·亨利他过世了以后清教徒运动就没了那么在美洲呢，是爱德华兹约拿丹·爱德华兹过世以后，清教徒运动就没了爱德华兹是被教会开除的以后我写了专门的国内有两有关于爱德华兹的传记有两本，我后面再讲后面再讲第五本书是雪莱基督教会史，大家看一下这本教会史呢写了20世纪的教会史对他比较怎么说呢？他比较包容包括世界宣道会等等，都全部给拉进去了，也是北京大学出版社出版的应该成功顺利有买的然后呢，冈萨雷斯基督教教史呢，我还没读完这我这里有的，还没读完前面的那些我都读完了，这个我是读到了呢，终结，我觉得呢，他写的很细很细致，学术功底很好冈萨雷斯，我估计我看我还是用10年的功夫我用10年的功夫看能不能达到他这种学术水准。我跟他的距离再少相差10年以上内容非常非常精致对那个比如说中世纪的修道院的改变都还有修道主义的对如何从东方影响到西方教会东方宣道会修道主义为什么？为什么同样的是中世纪，西欧产生近代文化，产生科学革命产生文艺复兴或者宗教改革，为什么东方的教会东正教没有产生呢？你想过这个问题吗？为什么俄罗斯能变成独裁和专制？为什么希腊除了世界上面色情产业最多的地方，希腊那不是东正教吗？也是基督教吗？部分呢？那东歪教我们国内有些人叫东正教，东不正，东歪教那为什么这本书就讲的挺好的
这本书就解释了东正教和罗马天主教的渊源，还特别谈罗马天主教为什么会产生教皇，它的权威是怎么来的，它有大量的宣教啊，罗马过西欧啊，天主国推广，这是天主教用和平的方式，用自我牺牲的方式啊，大量的在欧洲宣教，用修道院对欧洲一千年的改造啊，把古代的蛮族啊，古代欧洲上面都是蛮族的，都是蛮族。你知道法兰克人，这本书就是法兰克人是干什么的人啊？喜欢打仗打架的，就政治没有什么兴趣的，就不如到你家门去抢。我们介绍了这个改变啊，冈萨雷斯的学术功底非常好啊，我不知道他人我没见过啊，我看了他的作品啊，他的功底啊，在历史学的功底就很高深啊，就是说这是我要学习的地方啊。啊，第七本呢，就历史的轨迹啊，历史的轨迹这本书呢适合于做教材啊，我起初看的是台湾校园出版社出版的啊，1986年版的，大陆的有点删改啊，有点的删改，我不知道删改了啊，感觉了我读的也像漏了点东西一样的。这本书呢，即便简单一点呢，就适合于中小学生读啊。我把它做中学生的教材，他经常呢缺胳膊少腿，我也跟他讲故事，为什么呢？但是他有好处啊，他比较通俗啊，后面的题目引发思考啊。如果你是个年长的人啊，那就是喜欢读深一点的，这本书你就别读历史的轨迹啊。还是适合于这种初学者的教会历史的初学啊。那第八本呢是约瑟夫啊写的《犹太古史》啊，是啊新型圣经神学院出版的啊。就是约瑟夫呢，他是个犹太人，这个他写的事情呢，有一点言语方面就拖沓啊，不知道翻译的原因呢还是本身的原因啊，言语方面就拖沓。在第九本呢是台湾种子出版社香港种出来，就是关于以色列的国史，它是把圣经的历史背景给写出来了啊，以色列的国史。还有一本呢是团结出版社出版的，原来是信徒布道会啊，他写的一批系列的文章，陈庆真啊弟兄写的，就走过古老的从前啊，圣经考古啊之乱啊，国内团结出版社出版啊。国内要买到的话其实很费力的，我不知道你有什么办法去买到啊。我这个也讲了，我买到是很费力的啊，费力的，而花了价钱是很贵的，它原价钱好像在几块钱，反正我花了好几十块钱才买，我不记得了啊。有些书我花了100多块钱我照样把它买回来。好，刚才讲的这个因为我比较知道一些历史方面就讲这些东西啊，然后呢我讲中国处境下来在中国教会历史的一些认知啊智慧啊。一个是顾长生翻译的，顾长生原来是上海社会科学院啊一个研究员，他写的玛丽逊回忆录啊比较简啊，是他编译的啊，所以他也译不光是译还编了，因为原来的玛丽逊回忆录上下两册全译本了，言语比较拖沓，同时我诚实的讲啊，从我写作的角度言语很拖沓，你读多了呢脑袋很烦。就顾长生呢确实是个有才华的人啊，就把它编译了，编译了就比原来的要好，读起来好啊。现在一般国内出版的是上下两册嘛，上下两册语言比较拖沓啊，重复地讲一些话啊，像老太太一样的。那顾长生呢这个人呢就是很厉害啊，他不是基督徒吧，他是研究基督教的一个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信徒，也不知道了，但是他就是到美国去了啊。第二一个呢是戴德森的传记啊，戴德森传记的国内有我知道的有三种啊，我知道的有三种啊，一种呢还是好像是我们晨光策划的啊，薄薄的啊那个啊，那我推荐大家读那个自爱中华版，就中国友谊出版社出版的，它是比较细致啊，写了戴德森的软弱，特别是那个戴德森在扬州惨案当中啊他的软弱啊。软弱实际上面他的阿米念，因为他是个阿米念主义者，像一些神人合作传福音，那么扬州惨案以后他就不敢相信了啊，他认识了那个长老会的一个牧师帮助了他的信仰，哎，真帮助了他的信仰，然后呢他特别是一个朋友，他在扬州惨案他妻子也死了，女儿也死了，那童工被那个义和团的人围着打，他就根本就死了，他本来是个热心花了很多的精力来中国宣教的，他卡在这个地方了啊！我认为他生命
有很大的改变。后来他成立了杭州神学院，都是按照改革中的背景办的，而不是按照阿米涅。他也宣告跟那个当然他后来是个超宗派的内底会的组织啊，这个应该成了事实是这样子的啊。他比如说他杭州神学院啊，按照预定论的那个讲法，比如说李默胜就是杭州神学院毕业的，你看到吗？他讲到就是，你看那么多年以后，他还是改革中的，他也没有什么宗派，但是他讲的很多东西呢，可能好像很熟悉啊的啊。第三个啊，第三本书叫《诺克斯传》，对这个清教徒运动啊，对苏格兰啊，到一直到美国的历史有很多清晰的认识。诺克斯传，诺克斯呢这个人呢，是个脾气很火爆的人啊，他硬起来的时候就不管，他跟耶和华神的祷告也很奇怪啊，把苏格兰赐给我，要不然你把我的命给他走，就这么一个人。他的老师加尔文都批评他啊，认为呢，就是说他不应该搞暴力革命啊，就是说你这啊啊，这是不应该的，你教会不应该参与革命的，你是基督徒私人可以，另外一回事啊。就是啊，加尔文的诺克斯的一个批评啊。第四一本呢，就是关于中国处境下面的啊，是不是讲的太快了一点？这书都是我读过来的啊，我不会推荐我不读我没读过的书给你的啊。那个李约爱啊，李约爱这个名字啊翻译的很多啊，有人翻译为利迪尔奔跑人生啊，利迪尔还叫李戴尔啊，这个样子啊。我推荐给给大家的目的就是，他是苏格兰啊长老会啊，不是长老会啊，是那个公理会的啊，有点像中国的 BPC 王彦汉他们的信仰啊，但是呢，他王彦汉他们是长老会啊，他是个属于隆冬宣教会的，来中国宣教啊，那是在桐县啊，中国的山东桐县啊，那个潍县潍坊寄人营里头桐县啊，不过是他是在天津宣教，有个很爱主的弟兄啊。我建议你看一下，看一看他也是世界冠军啊，守主日的啊，关于守主日的一个很美好的故事啊，就是他大家都算是巴黎运动会啊，巴黎运动会的时候正好那天是主日，他去主日去讲道去了，人家包括王子在这批评他这么不爱国，说他是英国人的耻辱，他坚持去聚会啊，后来呢400米的冠军打破世界纪录啊。他本身就很傻，他两兄弟啊，他还有个哥哥，还有个哥哥呢，在中国的福建宣教，他哥哥反而不如他这么有心，这么有名。他是一个不善言辞的人。第五呢就是迪考文啊，迪考文呢就是把那个登州文会馆的中国第一所大学宣教，也是把苹果啊他们带到中国啊，山东的啊。这个我建议大家读一下啊，是广西师范大学是出版的，很学术很严谨的一本书啊，但很专辑啊。人物部分啊，刚才讲了教会历史啊，讲了中国历史参考的人物专辑啊，重点推荐的啊。然后呢，给大家讲讲世界部分的啊，世界部分的教会历史的人物专辑啊，那种一个呢是马丁路德的传记，这是我的立场啊，译林出版社出版的，很好的啊，我就是马丁路德的成长啊，他的言语啊，其实还有一本我忘记了推荐啊，那个谁呢？那位奥古斯丁的啊，奥古斯丁的有很多传记啊，有一本写的特别好啊，有那个叫什么出版的，好像也是译林出版社出版的，说的特别好啊。在加尔文有两个传记啊，加尔文一个是他的思想传记啊，一个是他本人的生活的传记华夏那个出版社出版的一个增订版啊，大家应该现在还可以买得到啊，都可以买得到。加尔文我就不介绍了，因为一般人都知道啊，加尔文特别是跟那个塞维特啊，把塞维特判处死刑，对，就是这件事情我需要跟大家讲一下啊，塞维特是一个啊。反正三位一体的神啊，当时呢天主教要判处死刑加尔文呢过去拜访了他啊，跟他传福音，希望他呢悔改认罪，但是塞维特没有啊，塞维特，然后他到
那日瓦兰加尔文呢就举报了他，这是真的啊。加尔文举报，当时判处他死刑的呢是啊日内瓦小会议，但是日内瓦的议会有个小议会和大议会啊，大议会是、啊、很多工人参加的，小议会呢是那些啊执政掌权的小工人成员啊。但是当时呢就是应该判处死刑，因为日内瓦的终于建立世界一个基督教的样板城市，他怎么能允许这异端存在呢？然后的话讲两个非基督徒的啊，一个是沃纳梅克的传记的，一个是呢洛克菲勒的啊，但这个很单薄啊，这两个人传记还包括亨利福德啊，就是比较单薄，国内出的我那我早就知道是比较单薄那种方面。那个爱德华兹有两种传记啊，爱德华兹有清教徒啊，一本呢是思想传记，复兴神学家爱德华兹传，还有一本呢就是叫做爱德华兹，复兴神学家是社会科学院出版社出版的啊，爱德华兹传是华夏出版社出版的，那注意这两本。那么如果你喜欢读通俗易懂一点的，就读那个华夏版啊；你喜欢读深一点的啊，喜欢研究爱德华兹的话，你就读社科版的，知道吗？那莫安德利啊，莫安德利啊，这是杨振宇弟兄翻译的啊，是荷兰改革中背景的啊，在那个南非宣教这件事情呢，以前呢有一些人就很非议说荷兰改革中在南非宣教进了种族啊，种族平等啊，就是他们就支持那个曼德。现在历史回过头来说，荷兰是改革中做对了啊，曼德怎么样了？不，曼什么？曼德拉啊，曼德拉。几乎把南非给糟蹋了，是吧？还有班扬传啊，班扬呢有班扬传有两种啊，一个还是补过匠班扬的，还有另外一个两个班扬传，我建议大家都看一下啊。华夏出版的班扬呢，没有讲班扬的信仰背景啊。那个还有一个是班扬传，大家正好都买回来啊。另外一本班扬叫补过匠啊，班扬的那个呢。他介绍了班扬是原来是长老改革成长老会的，长老会呢比较死板，生命符号方面呢不活泼啊，他就转向了改革成浸信会啊，这特别是他有个孩子没有说因为啊就这样这中间有一些错，那那个华夏出的时候呢，他就把这些东西我不知道是故意不翻译啊还是怎样的，你把这两个版本结合起来看啊，你就发现清教徒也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虔诚啊，包括他们当时清教徒运动班扬就参加了清教徒革命嘛，跟那个英国的国教叫做安利甘真的跟打仗嘛，一样的去强奸别人的妇女啊，抢劫他的老婆就是被他救回来的，班扬的老婆啊，班扬本呢他一个女孩子也受不了，很可怜的啊，班扬呢就很粗暴的一个人啊。也是在乡下那个国王派的你都是基督徒啊，去强奸对方的女孩子，就这样子的啊，白眼的就把英雄救美的样子啊，救了救了个人呢，想跟着他，但是救了个女孩子来了，是个寄养的一个女孩子，家人比较受欺负，那么白眼呢跟他老婆就私奔啊，就跑了，就这么个故事，你就看这白眼传里头。白羊他能够变成虔诚的基督徒呢，也是因为这个女的这个姐妹呢为他祷告啊，不让他讲脏话了。他以前是又讲脏话又喜欢打架啊，又不喜欢读书啊，就是把他改变了以后就喜欢读，被神改变就喜欢读书啊，他想象力很丰富，就写了我们有名的这本书叫《天路历程》啊，这就是白羊特很有意思，一个有血有肉的白羊啊。你看那个补过匠白羊了，这个。我忘了立在这里头，忘了立在这里头啊。莫瑞传就是莫瑞呢就是他的信仰背景呢是大家注意他是开放新地会的新地会有分两到那个时候我们知道在初是承袭礼派变成莫拉维亚新地会，莫拉维亚新地会分裂变成一个开放新地会，一个封闭式新地会，现在是又变啊，变成那个叫什么莫斯的一个叫什么，三个字就变成，这边现在整个变成变成小群啊，就莫来就是靠信心生活啊，搞慈善啊，这个他原来受的古典教育啊，
过年假日的时候，他没听说过福音，在那个兄弟会家庭里头啊，听到的啊，就这样啊，这是一个故事，你自己详细去看啊，就是你知道教会历史多么的复杂啊，多么的复杂，不是啊。还有那个《英国复兴领袖传》，还是这本书我没读完啊，《英国复兴领袖传》啊，是也是华夏梁树东弟兄他们翻译的啊，莱尔写的，你自己去看吧啊。要不要休息一下你们？啊，我是越说越带劲啊！啊啊，我再给你介绍这些书啊。啊这个啊，张文亮呢啊，什么著的啊，《生若肥皂》，李文斯东啊，李文斯东啊，这个很不错，他也也是李文斯东啊，他里面啊，张文亮呢故意隐藏了李文斯东的信仰背景啊。好像他只是个单纯的福音生，他属于改革中公理会的改革中公理会的裁派的宣教师。经常都是改革中不喜欢宣教，就这人都特别喜欢宣教的。但是某些人不喜欢宣教，你不能说所有的人一传的啊。然后马太亨利传啊，马太亨利传的时候给大家介绍一个很重要的细节。马太亨利啊是非常虔诚的，他最重要的贡献就是马太亨利注释啊，他在家庭敬拜早晚两次啊。但是晚年的时候，我不知道他是糊涂啊还是这样子，他离开他家乡牧养的教会，他都喜欢，他跟朱马田一样犯了一个相同的错，喜欢到大教会里面去牧养，以至于朱马田呢是牧养那个水晶教堂，以致水晶教堂以后的话工资都发不出来。马太亨利呢就离开他的家乡到另外啊，就他自己过世了啊，他自己过世了，马太亨利的那个注释也没弄完。一个人就是说这个给我们一个教训了，我们不是说挑他的错，好像我比马太亨利更属灵啊，我跟中马田更属灵，不这个意思。因为这传记给我们说属灵他也是有缺点的，像大卫一样的，他是先知啊，但是他会犯一些低级的错误啊。我建议读一下马太亨利传啊，怀特菲也得了，我反正我完了没有读，我没点印象，不知道为什么，不是也没读啊，没点印象啊。约翰·欧文呢，就我特别印象比较深啊。约翰·欧文是牛津大学的校长，他特别啊，他原来也是改革中长老会的，后来转向改革中进信会啊，改革中公理会，转向改革中公理会。他很认可的人呢，就是这个约翰·班扬，他说我愿意牛津的所有学生去换那个补这样的才华啊。约翰·欧文他们家特别有意思，他好像排行第14啊。他们生养孩子特别多啊，因为那个清教徒都是普遍性的生养很多啊，普遍性的生养很多，大概排了14个师傅。跟那个约翰欧文生活也很尴尬啊，很尴尬。你看那人没有我们啊，他写过《圣经论》啊，这本书也值得我们读一下啊。陶树传啊，陶树传啊，我们有个弟兄也翻译了他的书啊，陶树传啊，他这里讲陶树传，我没印象。我们没好好读这本书啊，没好好读就不说了啊。第16啊，希伯的奥古斯丁啊，写的真的是优美啊啊，它是文学化的啊，演绎化的，有点像中国的演绎小说一样的啊啊，那是一个很精彩的奥古斯丁。我建议这本书推荐给青少年读的不成问题啊，特别是他的妈妈为他祷告二十几年啊，父亲啊希望奥古斯丁出人头地啊，他妈妈也希望他呢不尽情的生活，他呢变成摩尼教异教徒的马可七世，这种也归向主啊。他归来的教会又不是为了干嘛，他是要怎么样呢？学习演讲有口才的啊。碰上了那个安波罗修啊，这挺有意思的啊。忏悔录值得读啊，忏悔录真的值得读，一个人真实的内心的写照，那么诚实。世界文学历史上面两本忏悔录，一本卢梭写的忏悔录啊，卢梭完全是美化自己的。我后来看了，我就买了一本把它扔了。然后殉道者啊，英国的五位改教先驱啊，跟那个殉道史也就重复的啊，旧日的光辉啊，英国宗教改革中改革人物传，这也很重复啊。莱尔传我还没有读啊，洛克斯传啊，一个重复了。丁道尔的故事啊，还有。穿越荣耀之门就拍成电影了啊！这现在看一下那个又拍个电影叫什么毛啊，毛尾还是尾毛啊？这个片子啊，就简单的这么介绍一下吧啊。
我们读书的时候啊，就一直说啊，世界上面书很多啊，你读不完，你不没必要读完。那我们网络呢，现在信息也很发达，手机大家都能够按啊。现在社会上面有个段子啊，与我们相依相伴的不是福气啊，不离不弃的不是福气，而是手机了啊。碎片化的信息呢，就像吃零食一样，很过瘾啊，让人缺少营养。我们要读经典书和专业书，然后读这些书的话，你要吃得苦，要耐得烦，扒得满啊。就是说，这些书啊，开始的时候你是要硬着头皮啊。我在年少的时候，我知道我们有机会接受很高深的教育啊，我就听啊钱穆先生啊跟李敖的一封信的说，钱穆先生跟李敖，以前你要读砖头书。砖头书，钱穆只有高中文化程度，那当时我在读师范，也类似于高中嘛。但是读砖头书啊，你砖头书才能建立你的学问啊。那砖头书人家是耗尽多少心血写成的，你写篇文章还不容易啊？我上趟厕所回来，我都得写个3、4千字都不是问题。那多少价值就不好说了。所以一点你要在学问方面呢有点长进的，或者做老师啊什么的啊。我见或者专业领域的事情，你得能够读砖头书啊。我去听他们说啊，我没去读过哈佛啊，对不对？他们哈佛那些啊学生呢，有很多很多的书啊，安排给他们读啊，都是砖头一样的东西啊。第三一个呢，学以致用啊，学以致用就是你致用不说要升官发财啊，要针对自己生命的问题去选择书啊，然后要纸板的啊。你电子版的书，你查些资料可以啊。现在电子版资料很多，比如说 Kindle 啊、Books 啊、那些啊，还有现在那个当当网啊，都有一些出版他们的电子书啊，又便宜。但查资料可以，但真正的去做学问的啊，研究性的去阅读啊，还一定要纸，一定要纸。你要勾笔，你要勾笔啊，你要说要注释啊，你要翻打折啊，还研究啊、串珠啊，你等等，你再有是书嘛。那个电子书，你没有他们在记忆的角度来说，电子书它不能够产生图片化的记忆，是吧？只有纸板书才能产生图片化的记忆。精读书的话啊，刚才那些书都是历史性的，是我个人比较喜欢，因为我做那行的。另外给大家声明一下我是从教师做教书啊，做父母的角度给大家推荐的，或者从做生意的角度。也不是做别的政治啊、军事啊、经济文，那我精读书呢，就推荐你神学方面的，就推荐汤姆·华生的系统神学钱奥罗尔人钱奥城他翻译台北嘉文出版社出版。然后呢，约翰·嘉文的基督教要义这个呢你如果买的是3年1本的就是由长老他们出的呢，叫做很难读啊，很难读，很难读。我开始的时候，你可能会以为是。我跟尤长老也是说过建议啊，你们出这书啊，那语言呢，你不要用那英语式的中文至少第一版啊，加尔文的基督教要义，那个语言是特别难读，它是那语言是英语式的中文，所以绝大部分中国人读那本书啊，你读得头痛，读得头发晕。我就很奇妙啊，你北大中文系的高材生语言是使用这。什么时间？这英语式的中文呢？中文的语言要简短要简短，不能用那种复句复句翻译的时候就拖沓了，语言就很拖沓，你读得头昏脑胀。英语中文的语法很简单，英语没有问题。后来你这，所以我就推荐另外一个译本了，就是麦种的译本，麦种的译本呢比较好读比较好读。那么现在国内出的比较推荐比较多的是那个基督教文艺出版社出版的那个基督教要义，做了很多的删改。那个翻译的英语译本有严重的问题，它是那个译的作者英语译本呢有严重的问题，是纽约协和神学院不信派译的。后来国内的电子版是经过王约翰牧师还有王志勇。削减了，就增加了两张，还是不够的，还是不够啊。所以呢，你台北嘉尔文出版社呢有呈现，但是我没有读，没有读啊。这是精读的书，你要把各种版本，
对照一下你就知道啊。所以你如果你要读的畅快一点的话，你就读麦哲一本，麦哲一本。我钱耀成在台北的一本呢，我就不知道，因为读完我今年前上一个月一个姐妹送给我一套啊，钱耀成他们在台北翻译的，三年出的那个语言太拖沓了，我都头痛，我的虽然大部分我确实已经读完了啊，我就把它呈现组织，去理解它，所以读得很慢啊，我不知道别人读的感受是怎样的啊。约翰·欧文的呢，就是《圣灵论》，带着一点读一下，这个《圣灵论》啊，我建议啊。然后呢，推荐几个啊文本，面对伊斯兰教的挑战，叫《新约文献与历史的导论》，梅钦博士写的啊啊。还有芝加哥圣经，我就关于这个新约一本怎么写，因为异教徒攻击我们基督教啊，说你这个新约是人编的书，不是神的写书。那么呢，像梅钦他们就感到了新约的一本导论，还有几本啊关于圣经文本的，我翻一下啊。然后从父母的角度讲呢，就你教育儿女啊，不是用阴谋诡计啊去搞定。我自己不喜欢读书，但是我希望孩子去读经，去搞定他，这就玩阴谋诡计。你不用读这圣书，你说你去读《孙子兵法》不就够了吗？你干嘛读这些书呢？《孙子兵法》《孙膑兵法》《三十六计》你去搞定你孩子啊，你就是糊涂，你知道吧？我们要用生命去感动生命，也教育是叫什么？一堵云去啊什么？推断一堵云的，是吧？就生命去影响生命嘛。那么就用圣经辅导学啊，圣经辅导学呢中华展望出了个圣灵的劝诫啊，我对不起，我都是买的，是台湾的，国内建筑也出版了，我不知道哪个出版社出版的，但我是这台湾代购的啊。言语的威力啊，这都值得我们敬佩啊。圣人辅导啊，青春的契机啊，青少年的辅导的原则，注意啊。在辅导学这方面啊，现在华人也叫圣经辅导，有很多的分野。亚当斯他们所创造的实践神学，就是通过解经的方式啊。我呢，就是从他们来学的啊。我的林老师啊，教我们直接请亚当斯通过解经的方式辅导我们讲。那么台北改革中神学院啊，我亲自领教过啊，他们创造的圣经辅导是哲学化的辅导，一般人你玩不过来。也凡泰尔的啊那个副教学的背景，对不对？那就一般人就玩不过来，因为没受过哲学的素养嘛，而且搞得很复杂，叫神哲主义，在神学面就弄得越来越复杂。还有赵恩慈他们啊，就是说啊，生命神学院他们，我在那里学过啊，我坚决反对他这个我的成绩打了80分啊，到底是我不应该是80分，但是成绩多少没关系，因为我反对他用心理学的框架两个圈啊。来去圈，那我是主张老套的那种办法，就是解经。解经是啊，四件事讲到，把一个人带到基督面前来。一定，他们也叫圣经辅导，反对心理学。但实际上面，赵恩慈啊，赵约翰他们啊，只是赵约翰吧，他们夫妇啊，也是用心理学框架的。我建议，为什么你怎么判断呢？你别听我的话，你把亚当斯的《圣灵的劝诫》这本书看一遍，你就知道了，你就看到了。亚当斯是严格照着圣经来的，辅导的时候是三个人，不是心理学的一对一，三个，因为两三个人分他的名字，基督就与我们同在嘛，看到吧？然后他是用四件事讲的，叫实践神学。你注意一下这细致的区别，你读经典，就能感觉到，是吧？那泛读的书呢，就是泛读的，就是说啊，你不必要花很多的心血去啊，就是。就是麦吉茨他们的新约真理的形成，这也是尤长老他们策划的，在上海人民出版社出版的，很好的圣经的真理啊，这对于我们维护正统的信仰，圣经无误非常有帮助啊。这两本书新约真理的起源、发展和意义啊。布鲁斯和这点做的非常，我不知道布鲁斯干嘛的啊，反正这书还有爱德华之真教情感啊，三年出的，你一定买回来。对于我们这个时代啊，因为爱德华兹为那个北美大复兴的一个辩护啊，蛮好的啊，还铁证带炮了，邮集这些电子版的，就是有印刷的。但是他的护教学是一个证据派啊，就证据派的护教学，但是呢，对疏导知识分子的理性还是很有帮助的。我们
物怎么了？找到它的用处啊，就什么？各从其类啊，物有所用啊，就是这样的啊。我个人认为，就是它的护教学的我们是话语派啊，不用证据这个词语啊，他们是证据派啊，就是铁证带炮呀，尤其，但是还是对理性的知识的疏导，知识的理性还是有意义的啊。好，前面的讲属灵的啊，一个是啊研读圣经啊，属天的智慧是，然而呢被圣灵光照的智慧啊。这寻求的啊，下面呢，我讲一个作为教师和写作的人啊，我是教书的啊，我是中文老师啊，教历史啊，教写作啊，那么你们就读借读，就如果啊你不是干我这个行业的，不是教书的啊，也不是写作的，而且这些书读不读了就无所谓了，无所谓了，但是嘛，这是世界上面能够造就人，因为我们干这个行的，对不对？你不可能不知道《诗经》嘛，对不对？啊，《楚辞》啊，《乐府》啊。我现在买了全套的注释啊，唐诗，其实唐诗我有5、6本唐诗啊，各种注释本，我也教书啊，我方便啊，宋词也是这样的，我从小就能够背很多啊，这教书啊，还有四大名著啊，这些讲解的老子，这是为了跟他们传福音啊，因为我在中国环境下面传福音嘛，我不没去美国，对吧？我现在快50岁了。我负责福音朋友福音对象都是中国人，那我呢我就会看一下这些诸子百家的书，就是那么你如果没有这个负担，也不是从事这个行业工作的，那这些书呢仅供参考啊，仅供参考啊，不是必要的，不是必要的还有教师写作需要这些历史方面的就通识啊，因为我是文科老师嘛。天路历史上教人的弗莱姆的很好读的啊，教人的心意读会很薄的啊。还有《史记》啊，《剑桥中国史》啊，现在还有日本的讲谈社的啊，出的《中国史》啊，《罗马帝国衰亡史》啊，《20世纪大战史》啊，就是丘吉尔写的啊，《历史研究》《汤因比》啊，《世界通史》啊，《萨廖斯经济学》啊，其实这些我觉得都可以做一个老师啊，一个文科的老师啊。我建议读一下。还有，我个人啊，在研究在考据学方面呢。就搞历史方面有个学术工作叫考据学，对不对？就文献的考证了，我受李敖的影响很重啊。李敖呢，也受中国古代的那个古学啊影响很重。你比如说李敖写的《孙中山评传》啊，我就很欣赏他那种研究方法啊，中国古代姓名研究这个没办法，就以前不信主的时候就受了影响。我不知道我算不算学者啊，我觉得这个头衔不重要，这就是在为神工作，这重要的是基督徒啊。你们要不要学呢？我就不知道了，因为我是语文老师，或者说我是历史老师，那我觉得我应该做这些东西。你比如说希罗德的啊，罗马史啊，塔西佗的啊这些东西啊，我都会去看。还有中国制度史啊，中国人才史啊，整个灾变史啊，还有万历史王仁与他们的作品，我都会好好的去读。马克思韦伯的写的宗教、儒教与道教，哎呀，我特别的感兴趣啊！中国的家族主义的文化啊，这马克思韦伯提出来的，我对我的影响很大。还有国外的周恩来，他这理性的就是说我一读历史啊，我大概在16岁还是18岁的时候，忘记了读周恩来传，那个时候我学习的一个历史方法，以前的历史啊都是背是吧？我们。读高中嘛，读初中的，我们历史是背嘛，221年秦始皇统一中国怎么的，背的脑袋冒汗，历史一点兴趣都没有。那我自从读周恩来传啊，是个老外写的，忘记名字了啊，他就解决周恩来为什么甘心做老三，他其实有很多的机会成为做老大的，为什么在中国共产党的党史里头啊，他一直是甘心做老三。然后他高潮的人际关系啊，是从哪来的？他为了这两个问题写《周恩来传》。现在这《周恩来传》国内没有这种《周恩来传》了。我老是看，我就真的拍的这，我要搞历史就搞他这种历史啊，思考，而不是把自己变成个背诵的人，脑子里头就是背东西的，机械的背的东西，而且要思考历史，重点是思考。我就从这个作者这里开始。我今天我上我的历史课的同学就知道啊。肖老师不会教他们背多少东西，但是有很多的问题让他思考，
很多很多的问题都在思考，我就受他的影响啊。年少的时候，那本书现在没有了，大概是不是80年代中国出版？80年代中国出版比较自由嘛，那个时候。那我们那个乡下也没有什么，没有什么娱乐设施，就是看书。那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些作品啊。如果你进行文字宣教啊，城市写作啊，那么我建议你来读一下这些书啊。如果你不是的就没必要啊，不是所有的家长都要这样，或者陈老师都要这样子啊，千万不要啊。就说胡适啊、陈独秀啊、钱穆啊、辜鸿铭呐啊、梁漱溟呐、毛泽东啊、古兰经呐、伊斯兰教啊、道教啊、佛教，你知道一个，不是说要去精读啊，你知道一个谱，免得他给你传祸因，知道吧？你是老师嘛，你同学们会问你问题嘛，那你得说个一二三，你不能说哎呀那是垃圾，那个是什么的，你就那还要你教书干什么？人家错在哪里你给讲都是个一二三出来的，你都不了解人家，对吧？然后我在邓小平我一拳都有，你就跟人家打交道，对吧？你跟你们党员打交道，你都什么都干什么都不知道，他你怎么跟他打交道呢？对，你跟他传福音怎么传？乱传了，当时传福音就传了圣经的福音的，但是他是个人，他互相对话嘛。你不能说我跟他打交道，只有我说话，他不能说话，那你算了解，对不对？你还得听他讲话，但是你不了解他东西，你要他也变成传祸因了。那我先打个底啊，先打个底，这东西都知道一个一二三哦。那我传精神，当然还要学习工具书啊，工具书很多，我没有力啊。啊，我们汉语大词典呢，牛津英语词典，最好用电子版啊，现在能够买得到电子版啊，查词典就方便一点。牛津英语是太厚了。这个英语大词典啊，汉语大词典呢，我们这个语文老师的1000-2000块钱，现在能够1000来块钱能够买得到了，啊，几百啊，汉语大原价是2000啊，汉语大字典啊，非常好，继康熙字典以来啊，典型的最好的一个啊汉语工具书啊。康熙字典大家的什么？就是康熙年间啊，这里啊这里，那康熙年间那个银啊器银啊，不好的，但我们现在中国人不老念啊。汉语大字典呢，它搜索功能非常强大。它除了有电子书以外电子的搜索以外，它的手工还有一个搜索，那个甲骨文的整理啊，这中国古代文字学的整理了，非常好。它是四川和湖北两地的学者整理出来的，花了再是10年的功夫啊。就当然这些功夫不敏感啊，所以中国社会科学社会基金会呢就社会就支持了他们做这件事情，非常好。工具书啊，你是汉语词典的，汉语大词典的，词源的词海都好。那历史地图册你必须有的，甚至地名人民词典的中国历史的词库各种字典的，你有工具书也好。你其他的书可以少买一点，那工具书要买啊。正英文词典呢，还有希伯来原文词典呢，现在有电子版的就好，很好查，很好查。好，第二部分呢，生量和阅读酒，阅读酒不跟读书没有什么。一个人提高自己的身体啊，我跟大家说，操练身体是非常有意义的。但是操练身体跟读书没有直接关系啊。我这里停一下啊，弟兄姐妹啊，追求这个智慧方面，你们有没有什么疑问？追求智慧方面有没有什么疑问？后面就很简单了，跟阅读没有太多关系。你如果有问题，我再等一下啊，你把它收在一起啊。就是说，操练身体跟阅读关系不是很大啊。操练身体益处还少啊，操练金钱啊，追求智慧呢是操练金钱啊。那么，题目呢，约翰三世说：“亲爱的兄弟们啊，愿你凡事兴盛啊，身体健壮，正如灵魂兴盛一样啊。”所以操练身体呢，不需要太多的去读书啊，不需要太多的去读书啊，你就主要是找生活的教练啊，你要有教练朋友指导你去如何去运动，不是每一个。今天我们国家有一点变态的地方呢，就是说大家都是追求那种游泳啊、乒乓球啊那个比赛型的这种项目，这是不对的啊。运动是为了自己身体健康，不是为了跟人家比，比赢了你身体不健康有什么用，对不对？体育运动员很多就是残疾人，那个举重的而且丢铅球的，而且搞半辈子下来就是个残废，
这不是我们基督合乎圣洁的运动，甚至是操练我们的身体。那操练身体呢，包括三个方面：一个营养、运动啊啊，饮食啊啊，也啊还有睡眠。我就搞打字打错了啊，营养、运动和睡眠三个方面。那么呢，我推荐一本书给大家看一下啊，啊，就是关于营养、健身营养全书啊，这是我喜欢看的一本书啊。我觉得就一本啊，就推荐一本啊，别的我也不熟悉，我不知道，我觉得一本也够了啊。那另外呢，你就平时要锻炼身体的话，你去啊下载一些啊运动一个是找老师吧啊健身教练，另外一个呢，你一个 Keep APP 啊，告诉你怎样去锻炼，他也给你制定一些计划与建议啊。这是我的一个看法啊。我们约下三个准原则啊，三个准原则，一个啊。要荣耀上帝，无论啊，这是基督教伦理学啊，伦理学的三个原则啊，不光是读书，其他方面也是这样的啊。无论做什么，都是为荣耀神的啊。比如说啊，文科生也可以读一下啊，朱铁叙述啊，创造论啊，关于创造论啊，博物学啊，啊，经济学啊，还有理财和投资类的啊。那这个你再请别人投资啊，推荐啊，我的有两本书是一个姐妹给我推荐的，关于投资理财方面的，很好啊。但是我还有没有更好的我就不知道了，因为我不擅长财经领域里头的工作啊。他给我推荐的啊，来，这是他给我推荐的一个《穷查理宝典》啊，关于理财的，还有一个《中国宏观经济学的研究》啊，置身事内啊，这个国内的啊，你比如说我们这位经济上廖生的啊，他呢就是比较全世界通用的，像刚才置身事内呢是关于国内啊中国啊政治背景下面的经济。啊的一个了解啊，这都是很需要的，你做了一些理财啊，哎，造就人嘛，无论做什么，就是你读的书的目的是为了造就人，为了运用，不是为了夸夸其谈啊。我们国家有个很不好的传统，刚才我特别开头的时候讲了个故事啊，日本的那个战略家石原莞尔在中国啊社会的研究啊，中国的知识分子都是很滑头的。就是说，不是所有的知识分子啊，可以说大部分都很滑稽，就怂恿别人去做事，自己堵在后面啊。我们不干这种事情，我们要知行合一啊，就是知行合一啊。我们读的书目的是不是不管造就自己，要造就人，凡事都可行。第三一个呢，凡事都可行的，但是你不要设成瑕疵。就像我这个书呆子一样的啊，就喜欢读书啊，喜欢读书的传道书有个劝勉啊。著书多没有穷尽，读书多，我写了十几本书啊，香港呢出了四本，香港出了四本，大陆呢就没办法出版了，就只能用那种印刷啊自己的手工制作啊，给人家啊派发了。但不管多少呢，你著书没有穷尽啊，读书多身体疲倦啊，就适可而止啊，不适合读书不能乱读，就它只是呢帮助我们寻求智慧，帮助我们呢属灵的生命成长啊。你不能够反客为主啊！我不读书还咕，我要读书了，好像读了个书蛮了不起一样的啊！我是读书人啊，我是知识分子啊！你们这些老古人，我们不是个层次的，你就是骄傲了。你读书只是个生活方面的一个方面，就像打铁我们职业的需要啊，生活的需要啊，对，最重要的是神是最重要的，不能把书当成个偶像了啊！最重要的是圣经啊，我们看到智慧里面有神的智慧啊，被神启示的智慧，神自身的智慧。然后呢，我们被神光照的产生的智慧。然后呢，世界上面那些造就人的智慧啊，来属地的啊，我们呢就出分这个智慧的三个方面，这样子我们不至于乱套啊，有原则啊，有轻重缓急啊，什么东西是最重要的，什么是次要的啊，什么是呢？基本生活的，我们呢不至于很期待。我们只读圣经，我只读属灵的书，不看经济学，不看经济学呢，你亏死你！你不理财，财就不理你，是不是？我们还在过小日子嘛，我们不能光讲一些属灵的套话。好，我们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正好时间到了，1.5个小时，还有个半个小时来跟弟兄们有什么疑问交流一下。我看大家有很多人留言啊，我还没看啊，聊天的啊。哦，好的，谢谢逍遥老师。那个，方路弟兄可以整理一下那个
对话框里面的问题，他们有些提问的，嗯，可以解答一下。嗯，他们好也说没有问题啊，基本上都在聊聊啊，对，是的，啊，对对对，好的，那现场问也行啊。对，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打。嗯嗯。哦，就是个教书先生啊，就没有什么的，就是问吧，也可以，我懂多少就回答多少，我不懂得，哎，求助怜悯啊，就不懂了，本来就不懂啊，啊，蛤蟆跳青啊，跳水桶，不懂，懂还是不懂啊？大家有什么问题，抓紧机会哈，因为我们一个月请一个讲员是只有一次，然后那逍遥老师自己在这个古典。就是基督教教育啊，包括因为他自己在家五个孩子也是在家教育，所以在很多方面教学方面啊，这个家庭敬拜啊，有人在问等等都是有很、啊、有人问、请大家问吧、理所当然的侍奉这套书怎么样啊？我先跟您讲啊，理所当然的侍奉啊，我没有看完，我是看完了他的教会论。我重点看的教会论，他是荷兰改革中教会背景的、教会论，他叫灵修神学，是王志勇他们翻译的。他鼓励 基督徒来、翻译的目的是鼓励基督徒去灵修啊。我只能够谈教会论这个看法，因为我重点是读的是教会论啊。既然基督论啊，跟我以前加文就是一样的，就没有读选读的啊。教会论的话呢，它有一点我有点做不到，我觉得我们做不到，就是教会里面只有属基督的人，非基督徒不能够待在教会，或者说没有重生的人不能待在教会啊，这个是的，理论上确实是这样的啊，这是叫做无形教会，但是无形教会在现实当中你做不到，因为教会里头有拜子有麦子啊，你不能够去审判，我们不能够建立一个宗教裁判所。我们这里有87个，谁是真正是基督徒、我不能每天都盯着你们。哎，我假如我是牧者的话啊，你们是不是属灵的、有没有真正重生的、要不然怎么背的？我们就不能这么审判你，对不对？我必须包容教会里头有败子的存在。我这么明显的犯罪，我就不能够劝诫你。但我读这个理所当然的四分教会论那一部分的时候，我觉得我做不到。我也不相信别人能做得到，就这一点，别的我没有意见，我觉得很好，啊，所以我真做不到。你要我坦率，我不是教会牧者，我站在牧者的角度，我估计他也做不到。你把教会里头的所有不属灵的人呢、或者是没有成圣的人，能够赶去教会吗？你能敢做得到吗？你把麦子，你把麦子也会拔伤嘛？就这样。所以我的教会论的这块，我觉得他太理想化了，教会的要求。在实践方面太理想化了。好，然后呢，这里还有人问啊，就是，他说这个我读过的书都会忘了啊，谈不上应用到生活上。然后他就问肖老师是怎么记住这么多啊内容的？这个我就是为了运用才读的。我读书的目的就是为了运用。我跟你讲个故事，我以前是个书呆子啊。我没有信耶稣的时候，我很痛苦。我不但我喜欢读很书。我当时我不希望变成书呆子。我在22岁的那一年，我写了一封信给北京大学，北京大学心理学研究所给我回了一封信。那个时候我不信研究所会没有圣贤辅导这个词啊，我信耶稣都不信，我都没来圣贤。他们给我回答了一封信啊，他说肖同学啊，你如果要想成为一个有学问的人，又是生活上很实干的人啊，那么我们给你一个建议，就是呢，你读书就是为了实干。学以致用啊，你才能够读很多的书，同时在社会上面呢又能够做事啊，不至于变成书呆子。这句话让我受益30多年。别人谁都批评北京大学，这个不好那个不好，我没有资格，我没有资格批评北京大学这个好那个不好那个不好，因为他给我的建议啊，虽然只是一封信啊，没收我一毛钱。没收我毛钱，他给我这个建议，所以您如果有个建议的话，我也建议学以致用。致用不是说发财啊，升官发财，而是该解决生命的问题。好，我没有刻意去背这些东西，我是为了运用。
然后这里也有问到说，有圣经历史背景方面关于学术性的书籍推荐吗？有，刚才推荐了吗？一个走过的历史啊，就是团结出版社出版的那个走过历史的城墙嘛，那本书就是接着说考古学，历史包括两个部分，一个是文献，一个是考古啊。就是叫文物啊，文物就是考古啊，这两个方面呢，知道历史的真实，文献你要看它的比较教过历史背景比较多的就是犹太古史嘛，那个犹太古史那本书就是那个叫我作者忘记了，是个犹太人写的啊，犹太古史，你名字你记住就行了。然后呢，走过历史的从前啊，团结出版社出版的，就是圣经历史背景的学术啊。其他的就是研读本圣经的，我推荐了三本嘛，一个是马太·亨利的，圣经研读，还有丁道尔的啊，都是学术功底很强的人啊，还有麦克阿瑟的啊，现在还在世的老牧师啊，他每一天在圣经上的功底发到了就是至少8个小时以上，麦克阿瑟研读圣经啊。我做不到，我不是传道人，但是我尊重这些吧，在圣经上面花功底很深的人，真要是收集本资料还不容易啊。学术是现在全世界英文更多啊，我们中文是少。好，然后呢，他这里我们会有回放啊，会有这个录音啊，到时候我会分享给你们。然后呢，他说就是有些是台湾的书啊，有购买的渠道吗？然后。这个不稳定啊。没有，以前有购买的渠道，我以前都是这今年做这个，明年做那一个，我都没有固定的渠道，没有固定渠道就这个我啊，回复一下，就是关于书的话呢，我回复就是我认识有台湾香港的那个弟兄，他呢，有购买的渠道，基本上如果说没有断版的书，或者说那边港台的代理他没有倒闭的话，他基本上都能买。买到呢，它就是运费会比较贵。然后如果有需要港版书，就是外版书，当然香港寄到啊，或者台湾那边的一些，他那边都可以。然后我可以推荐给大家，就是外版书哈。然后我回复一下那个逍遥，我刚才回复关于书的方面，我回复一下群里面有一个信息说那个，理所当然的侍奉哈，因为这个是江登新他们出的嘛。我是觉得还是不错的，工具书了，神学的工具书还是推荐的，有人在里面说不太好啊什么的，你可以就是，可能逍遥是从教会观的这个角度哈，然后我也是看了很多，我觉得是，可以推荐的，非常好，然后就是大家呢，我不知道在我们那个阅读的群里面嘛，我只要是逍遥老师推荐的。在国内还能购买的，我基本上就找到渠道的。就是我如果微店上晨光这边没有的话，我就是找江登新他们的那个音信的微店，还有橡树的微店，然后就是都会补充给大家。基本上，但如果说没发的话，就是在国内就彻底断货了。现在就是发的，就是肖肖老师推的都是经典书，如果基本上大概这半年，基本上大多数也都会断货。所以现在很多书都是没有了，所以就是如果你不在那个群里面的话，你可以加一下这个几个管理员的那个微信，他们可以拉你进去，好吗？你可以把你的那个微信号码发在这个里面，可以把你加进去。对，可能大多数都在那个我们阅读的群里面。好，就是针对书，我稍微说一下，就是因为我们在国内现在不敢卖外版书，然后现在国内的形势也很严峻。所以香港的那个弟兄，他通过正式报关，就是查了也没有关系，因为他是正式海关报关的，所以价格会比较高，相对，所以其他的渠道呢，都现在在国内之前卖外版书的弟兄姊妹都出了状况，所以很不容易哈，好，那我就是补充一下这个，你继续，好，那这里又有一个问题哈，就是，麦种的基督教教义啊，好理解吗？就可能有不同版本，有理解性，三联的了哈，这样子，对。三联的、麦种的，还有基督教文艺出版社的，还有台湾加尔文出版社，一共四个版本啊，一共四个版本。你再跪一下手指头，台北加尔文出版社的三联出了两套啊，第一套
是原始版的，是语言很拖沓的那种。后来到了今年中教改革500周年的时候，又出了一套我没有看过第二套，我就没有看了，我就不好说人家的那么麦总的呢，麦总的语言会很流畅啊，从语言的角度来说，语言很流畅，但其他内容方面我没有仔细核对，两本书都是像砖头一样的，你核对了花多长时间去核对了，这个我不好说人家了，对吧？但至少语言方面比较流畅很多啊，适合于中国人。而且是中国人写的中文的书，你不是跟英语似的中文的话，你不是你头昏脑发。一般弟兄姐妹还不敢像我这么说，因为好像我，怎么说呢，怀疑自己啊。一般就是怀疑是不是我的水平太差了，看不懂加油文了。不是，这样我没给你兜圈子，是我翻译的语言的问题，是吧？好，然后呢，这里还是关乎到阅读的问题啊，就是有些书呢，看一遍记不住啊，有些读完了有印象，但是不久又忘了。老师有什么推荐吗？方法推荐吗？有没有固定的？话等一下，我给你一个方法，不知道你能不能做得到。你问的时候是不是男生还是女生？不知道问我这个问题的。没有说是男生还是女生，是 John。你过圣洁的生活，John 一般是男，特别是男生。我给你一个建议，过圣洁的生活，每天背圣经，把那个色情的东西全部给掐死，你的记忆能力就会上来。男的啊，我女的我不是很熟啊，生理方面我不太熟，因为我是男的，我深有体会。人的生活越圣洁啊，你知道吗？记得你教会历史上面有一个人啊，就是我刚才讲这个李代娥啊，又翻译为李爱月啊，他能够把那个英国的那个化学书啊，能够背下来，他没有刻意去背，这老师给背下来，照相机一样。为什么？他是体育运动员，很多的女孩子喜欢他。他是爱自己的妻子，别人拜拜也没关系。你生活越圣洁，因为肾脏啊是主管那是主肾，大家知道吧？中医这个主肾啊是肾脏。你肾脏，你如果你人一动一念，你的肾跟人就会塞。你晚上上厕所也很不烫，然后呢，你的心思就飘忽的。一个人啊，我不是说。耶稣说：“你看见女人犯奸淫，就会怎么样？就是犯淫念。犯淫念的人呢、啊，他心思是飘的，晃的，是晃的。晃的时候专注力不高，你说你记忆力肯定上不来。所以说你要提高记忆能力。我觉得这没什么关系了，那就跟这里就变成个修身课了，就是过圣经的生活，你记忆能力就会上来。你再加上你平时操练背圣经的话语，你记忆能力就会上来。”我真的，我这是我的见证我现在记忆能力跟20几岁的人实际是没什么区别，就是操练圣洁。你不要被那些洋人的什么的看一下也没什么关系啊，什么东西，鬼面人，反正在别人看我好像是极端改革中一样的，你要这么说那也没关系了。我觉得就是追求圣洁，就是追求圣洁，你记忆能力一定会上来。好。因为这色啊这块男性哦。男性很容易受色情资料的影响，你肾脏呢，可能就容易塞。一旦肾脏塞的话，你思想不要说我们这种成年人，就是青少年，一旦色的方面啊，你守不住，容易困惑，你的学习成绩会下降，你的体力也会下降，不要说记忆能力啊。好的，好，那这里刚刚肖老师是从属灵方面给我们解释了关于这个问题可能到时候在一些技术方面的，可以到群里面，到时候我们可以有点交通时间有点紧，那我们再看下一个问题下一个问题是这样子他说非主内的书读多了会不会自义然后觉得自己可以靠学习成功了，不要主了世上爱学习会学习的太多了，给他们传福音太难了，他们很有知识甚至呢了解基督教会的知识老师呢？你是怎么处理的关于自己应该关于传福音应该怎么做谢谢你的这提问，非常好的问题，非常好的问题首先刚才我们叫智慧我们看了这个叫屏幕我翻一下，我们看了我这讲已经讲过了的但是呢，可能您可能慢点来吧。我明白智慧是神，智慧有三层意思一个智慧呢是神基督专属的智慧，专属的智慧是属于神才有的第二个呢，是人与神交通的过程当中才得到的光照这第二种智慧。
第三种智慧呢，世界上面的而是学问和才干啊，当然只要能够造就人呢，我们都很欣赏。所以您讲的这个智慧呢，应该是世界上的学问和才能，那就是这个没有关系的，因为人性耶稣啊，不是靠我们能够圈上去，而是靠圣灵的光照，圣灵的光照，圣灵的感动。那我们是诚诚实实的转角福音进行，不用顾及对方的这些东西。我在教会历史上面有两个宣教路线，一个戴德森的宣教路线，一个呢是那个以提摩太的宣教路线嘛。戴德森的宣教路线是合乎圣经的，以提摩太是用了很多人的聪明啊，你直接传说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叫一切相信的人不至于灭亡反对因此，就这样的。福音本身是有能力的。我不以前也是反在教会里头听了两年啊，经常跟姐妹他们去吵架，去辩驳他，辩论他们面红耳赤啊。但我还不是信了，因为我在生命上看到什么呢？看到他们的对人的爱心，是我在社会上面看到的，看到他对我的友善。我没有任何资格值得他们对我友善，我不就是个打工仔吗？读了几本书而已嘛，有什么了不起的？但是他对你很友善的时候，你就愿意和这种人来往，久而久之啊，就愿意亲近他。人里面有神的灵会感动我，不用担心。当然，我们的学问比保罗怎么样？这一点，保罗那是饱学之，奥古斯丁是多大的学者，在我们他们都不是信耶稣了啊。好，那最上面还有一个问题，我跳过了，就是这个勇敢的补锅匠啊推荐嘛，这样子。这很好啊，我觉得比较多啊，勇敢的补锅匠和那个安阳传叫做一起读比较一下，因为人嘛，他每一个人都是不完全，比较补充一下，我两本都有啊，勇敢的补锅匠还有那个约翰班扬传一起读都很好的。好，然后这里还是一个关于阅读的啊，我想都差不多啊，知道阅读很重要啊，阅读能力，但是阅读能力很低啊，怎么解决阅读力和自己高期待之间的张力？就是说他读了一本书跟他的期待呢落差可能会比较大，可能是这个意思。这个我们对别人不能要求太高了啊。一本书你要满足你很多要求，这可能不可能。就是我们看到你追求三个方面的智慧嘛，一个是天上的，一个是神人交通的，第三一个呢世上的智慧。你不能够，比如说你到我们每一个人吃饭都要营养啊，就齐备啊。但是你到广东餐馆里头去，你只能吃粤菜啊。你不能说你广东餐馆怎么不炒辣椒啊？你都没有辣味，人家广东菜它是卖海鲜的，它辣味肯定没那么好。你到湘菜馆里头去，你就吃辣椒的，你不要说人家虾子都不好吃，对不对？那老板不知道怎么伺候你了啊！你到那个川菜，你不要说嫌人家麻啊，但川菜就是很麻啊。就这个意思，就是你读什么书，还是那个学以致用啊，学以致用，就是你要面对什么问题啊？比如说啊，我们现在你年轻恋爱方面的事情，那你可能读的书啊，婚姻辅导方面的书都多一点，就多一点嘛，因为你要结婚了嘛，对不对啊？或者说你现在做投资啊，你是做投资行业的，那你适当的读经济学方面的书多一点，这个是很正常的，就学以致用啊。但无论什么时候啊，都要把圣经放在前面啊，属灵的交通啊。我们前面看了，我们一定要就是神的智慧，首先是啊神的话语追求啊，这四大追求一二三四嘛，你要掌握读圣经的方法，其他的书根据你的职业来。刚才我介绍的是根据我的职业来推荐的，就是这个整原则，圣经你不能够丢，无论是谁，张三李四，圣经放在最前面，其他的书啊。但是你的能力，这不要给自己很苛求，读书啊，是一种，我个人看是一种享受。好的，老师，我现在有个问题，就是关于历史教学的，我是教初三的历史的，
然后中国历史，现在让我最头疼的教中国历史，我们这个学期教了夏商周，都东周和战，春秋和战国都已经讲完了，然后最让我头疼的是，讲这个过程中找不到那个精神的鼓舞，看。讲了一遍以后发现我们干的事情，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那个时候中国古代没有上帝的同在，就是感觉啊，那个这个国打那个诸侯国，你打我，我打你，然后勾心斗角，打打杀杀，就不像比如说我们讲西方历史，讲到马丁路德改革宗教那块，讲美国独立战争的时候，就能感受到那种正义，那种上帝的光的存在。哇，你讲的都很有劲儿，你知道吗？你知道你为什么要学这段历史。我怎么感觉就是中国的历史学着就感觉是一栋黑暗呢，就是没有看到很正义的东西存在，就很头痛。我发一点我讲的中国历史视频给你参考一下，仅供参考。我讲的很带劲啊，我只是呢我的教学计划当中呢，我是中国历史还可能推后一点，我以前教过中国文明史，我最关键是你的深浅的话语理解深度的问题啊，这中国历史的思考。这中国人命运的思考，这个呢，你需要我们用生命去关心、爱这个民族的人啊，这个都没法装的啊。那我本身不是学历史的专业的，那我为什么感兴趣呢？那我从小就喜欢跟人家扯啊，我很就追求真实的东西。那中国历史这特别有趣味啊，我讲，比如说啊，中国历史上古时期，我跟你讲个片段了，我现在就跟你讲啊，我不想啊，我们不讲华夏史，我假如说我现在跟你讲中国上古史啊，中国天子是怎么来的？你知道吗？中国古代天子的起源是什么意思？就是上天命定的那个人吗？不，中国的天子是擅长于啊，你《素文解字》啊，猴子的注释的时候你看到啊，天子这后来叫天子，天子原来就是那个。能够杀熊，能够抓熊，能够打一些狮子，就圣经里是讲的上古时期的伟人。圣经里头讲伟人的时候啊，不是讲很伟大的人，是讲个子很高大啊。他们的上古猎户啊，那个尼禄啊，那什么尼禄啊，外邦人讲崇拜的英雄是尼禄啊。那中国古代也是崇拜尼禄式的英雄啊。那个天子啊，他就是擅长于杀熊的啊。然后呢？诸侯是猴子啊，那个射杀那个了啊，豺狼虎豹的啊。然后呢，大夫呢是那个杀野猪的啊。然后呢，一般的士呢是猎鹿的，因为中国人是从中国移民过去的，一路上面呢要逢山过山，要逢水要过水，面对很多艰辛。所以说，我们上古的历史啊，就跟人对接啊，那个对接到那个《创世纪》第七章、第八章那个挪亚。那第十二章以后的历史就对接起来了啊，所以我们要否定一个母系史册，是圣经里头没有母系史册的。我特别为了这个问题啊，我找了一下啊，中国人民大学的那个林教授啊，他是基督徒啊，我就请教了他这个方面的事情。他说你这个是对接起来，你就好讲了，是吧？你要跟圣经你要深入的一下啊，中国起源，我们三皇五帝实际上是传说当中。就《史记》，你读一下《史记》。历史观讲的历史的两个，一个是考古啊，一个是文献啊。文献的话，就是最早的就是《史记》啊，等等啊，《竹书纪年》都是汉代编的嘛，《史记》啊。中国的历史真正开始，你要读《诗经》啊。胡适先生在北大啊讲中国思想史的时候，直接从《诗经》开始，《诗经》才是可靠的历史资料。那各个的分数、就是这样子，是吧？好的，懂了。这里头对啊，外邦人的历史有三个特征的描绘啊，一个是索多玛，就是男女关系会越来越索多玛化啊。然后呢，人与人的关系是啊，就是强暴和暴力呢是使用的另外一个词语，叫做埃及。埃及来比喻外邦人的历史，还有一个比喻外邦人的历史用什么呢？用巴比伦，证明这个国家的繁荣发达，然后对人的吸引能力。巴比伦，所以你要理解中国历史的话，你从三个角度去理解，一个是从巴比伦，中国啊，章唐那汉比较淫乱啊，叫巴比伦化啊，不是，索多玛俄摩拉化，还有一个中国的繁荣会发达，实际上巴比伦的文化的影响，就是圣经上的原话叫巴比伦，很富有，很强大，各国的啊都受他引诱啊，大淫妇在众水之上，
然后呢，第三一个就是，中国文化它本身也是敌基督的，就是说它是埃及的文明的一部分，是埃及文。你从这三个视角去，具体的还有很多，你看历史文献呢、啊，嗯，中国这里好的，谢谢。这么讲的，还是很有趣的。我们时间也有限哈，我想夏老师呢也很辛苦了，我想我们最后呢再回答一个问题就差不多了。他这里有最后有个问题是这样子，他说就是有一些的作者啊是有争议的啊，比如说格里汉啊提摩太凯勒啊，那他们的书啊我们应该怎么去看待？首先刚才我跟你提一个建议，读书我因为他们是人嘛，他们是人的话，你读书先读人。如果你不接受这个人，就不要读他书，因为现在读书的书太多了。今天这个出版世界啊，非常多的书，你要读经典啊，读对生命有益处的书。那么有一些可读不读的就不读，因为我们真每天说实在的，你专门读书吗？我至少我没有这么多时间，我还要去做别的事情，带孩子，还要搞体育锻炼身体。还要照顾父母吧，不是每天就读书的。所以我的建议你，如果你这个人不可靠不正义的，就不要去，因为你根本不读那些可靠的人，是吧？这世界书这么多，你哪有什么精力去挑三拣四啊，对不对？打个比方来说啊，你现在去吃一碗粥里头呢，两碗粥，一碗粥呢是两块，另外一碗粥呢也是两块，一碗粥呢是很干净的，你吃很干净。另外干净里头可能也有1%的有粒老鼠屎在里头，请问你吃哪一碗？你不是有粒老鼠屎没关系，90%的粥也是好的嘛，对不对？我说一般人都不会吃那老鼠屎那些东西，那就书也是这样。你说那些人怀疑，你都怀疑他，你就不了。因为什么？圣经上有一句原话：“耶和华所赐的福，不加忧虑。”你琢磨这句话，不要。你说读书跟人打朋友的这个人，你要防备他的时候，你不要跟他做朋友，要小心。耶和华所赐的福，不加忧虑。你思想这句话，如果你还忧虑的话，你说明你心里头没有平安吗？没平安，你干嘛去做呢？包括投资做生意也是这样，买房子也是这样的。这事情我心里他也忧虑，那就赶紧不要做，不要做。因为耶和华所赐的福是不加忧虑的。这是个基督徒决策的问题，这基督的平安在你心里头做完，这事情才是做。不管谈恋爱也好，买房子、买衣服，甚至你在清晨去买一把青菜啊，如果你担心他有人道，心里头不安，看那个人啊，不像个好人啊，你就不要去买成青菜了。好，刚刚就这个问题哈，我也交通一两句啊。当然这个我想这个因为这个书籍作者有争议是很正常的，因为每一个背景啊，每一个宗派啊，他对着不同的宗派可能都会有一些的成见在那里。那我个人的看法是什么，就是我记得陶素弟兄啊，陶素啊，21世纪的一个很有名的先知啊，那他在读书的时候他是这样子的啊，就他说呢，他读书就像蜜蜂采蜜一样啊，就是说他把一些好的东西呢把它吸收过来，就有一些不好的他就把它过滤掉。当然他是有一个阅读的能力在那里的。那意思就是说我们读一本书，有些书可能作者是有一些的争议性的，但是呢不代表他所有的都是错的，那我们可以过滤一下。如果你有这个能力的话是可以过滤一下的。就好像什么，就好像你帮孩子洗澡啊，你不可能把这个孩子和这个洗澡水一起的倒掉去啊，你把那个脏的水倒掉去就好了，所以可以有一些的顾虑。当然这是我个人的这个看法啊。好，我回应一下啊，刚刚夏老师也回答了啊。最后这里还有一个问题啊，请夏老师再回答一下，就是他说这个保守主义的书啊，比如说这个哈耶克啊，还有这个柯克的书啊，您推荐吗？首先，您的保守主义有一个认识啊。保守主义是什么？保守主义分为两种啊，自由主义也分为两种啊。
哈耶克就是自由主义大师啊，哈耶克是经济学方面的非常有名的啊，他有一本文叫《通向地狱之路》嘛啊，所以说，这个就是刚才讲的，就是你读书先读人啊，不是读人，然后的话你求智慧，你有一个次序的，先求天上的智慧，然后呢求那个神与人正交通的智慧，然后来求地上造就人的智慧。在经济学领域里头，我个人是一个是个古典经济学的支持者，我是赞成自由市场经济的，小政府大社会啊，这是我本人的态度啊。但是保守主义这个话现在是个模糊的词语。保守主义里头有一部分人呢，他不信耶稣，不信基督，他是个变化的，比如说在1960年代。六七十年代啊，就是特朗普啊，对不对？特朗普是保守主义者啊，是不是啊？他以前不是，他以前是个男女关系比较混乱的，但是当他在这个年龄阶段来的时候，他反对同性恋，他讨厌同性恋，他在那个啊，他就变成了保守了。他相对于那些更加激进的性开放主义者，他就是保守。我再给你讲一个例子，李敖啊，李敖年轻的时候就是个自由主义者。他是主张性开放的啊，他有很多的小情人，啊，到了晚年来的时候，他不喜欢同性恋，啊，他支持台湾回归中国大陆，啊，你看到没？他就变得越来越保守，为什么呢？年龄的关系，然后叫社会形势的关系，台湾的那些比原来跑到前面去了，啊，就这个意思。所以保守这个词语呢，是个相对化的词语，不是个绝对的词语。就你们看哈耶克啊，还有那个。什么宣觉啊？什么宣觉啊？英国的什么宣觉啊？很有名的一个讲谈自由的历史学家，牛津大学的历史教授，什么宣觉啊？他都是自由主义者，但是当他年龄老了的时候，那一些原来啊激进的自由主义者就鄙视哈耶克，鄙视这个李克正教授啊。怎么动宣觉啊？文凭的宣觉啊，真的就贬低是他们了，就把他们这些人逼成了保守主义者，啊，所以你保守主义是个相对化的名词。比如说我们中国的那个刘什么军呢？刘什么军呢？那学者，刘什么军呢？包括秦晖他们啊，他原来都是自由主义者。你在广州听他们讲学，我就听过很多嘛，秦晖他们。就典型的自由主义学者，但是他们看不惯欧洲的那些人呢，去搞些白族啊，搞那些东西，认为他在文化上面呢就转向啊，刘俊宁还是刘俊宁呢，忘记名字。这个哈耶克他们本来是穿一条裤子啊，都是自由啊，包括胡适先生啊，都是在当时反对基督教或者说反对那个古典自由市场经济的。反对那个主张新自由市场经济混合经济的啊，你讲那就混了啊。那个年代他是很激进的自由主义论者，但是他晚年的时候，比如说胡适来到中国以后，他没有离婚，他即使喜欢那个安徽的那个乡下这种他是保守的啊，他就是很保守的，所以这个事情你一点就是说，你就了解这世界的思想史啊。你不要赶这个，我个人认为，一个知识分子也好，还是一个基督徒也好啊，你不要赶时髦，不要赶时髦，这样子，你赶时髦，你把这些名词给玩弄了。我不知道这么能不能回答你的问题啊。至于哈耶克他推向自由之后，他的经济学是确实非常好的啊，因为他是刚才我说了，我是赞成自由市场经济的。是古典经济学吧，但现在目前有些人是很矛盾的，尤其是中国人缺少逻辑训练啊，他是赞成保守主义的文化啊，但是呢他反对，他主张福利制度，比如说三免啊，叫什么免费医疗，免费养老，免费什么呀，免费教育，这典型是西方新马克思主义的观点，知道吗？就是法兰克福那个哈贝马斯他们的啊，但是在中国呢，它变成了一个右派的，比西方是极左派的思想，但中国变成右派了，而且这些人呢是又是基督徒，他这是男女关系的保守，他整个脑子是混乱的，你没感觉，他是混乱的，因为他从小就缺少逻辑学的训练，
你这个主义，这个主义全是在这东北菜里头一个乱炖啊，你知道吗？我不知道大家喜不，你们吃过东北菜那个乱炖啊？什么菜都是放一点进去啊。我们现在这个事情就是一个乱炖。你如果真的是保守主义者的话，西方的比较保守主义，你一点是古典自由市场经济者，你一点是啊基督徒，啊你是小政府大社会，那么一点反对三民运动，因为保守的都是生养很多孩子的，他那个养老家庭问题解决不是叫政府去解决，你要政府少管事，要政府负责任，那怎么做得到呢？你如果站上哈耶克的，那么政府一点是小政府，哈耶克就是经济学方面的，所以注意是有人就这就叫古典经济学嘛，是吧？但现在就没，全世界没有古典经济学，叫新古典主义或者叫混合学，叫沙利奥森的那种啊。也就是说，因为自由市场的信息不得称嘛，啊，它就会时间过了六分钟啊，它必须有政府一定的调控，比如说货币啊。美国有个联邦储蓄委员会吧，你怎么能够搞个完全搞古典自由市场经济呢？对不对？实际上谁都没有嘛，那全世界每个国家完全按照古典自由市场经济来做的嘛。所以有些人就脑子很混乱。我觉得弟兄姐妹，如果你有机会的话，你学学逻辑学，特别是形式逻辑，你就不会这些保守主义啊，古典自由市场经济啊，又搞反米运动啊。还有啊，刘俊宁啊，他们啊，清辉啊，他们看到西方的问题的时候，就转向保守啊，全部一锅东北菜啊。愿神祝福我们基督徒。好的，感谢夏老师啊，讲了两个多小时啊，确实非常的辛苦。那我想呢，问题啊，我们也都解决了，几乎已经没有问题了。我们再提醒一下，就是我们这样的一个线上读书会啊，那是每个月会有一次啊，也就是说一月份会有，那下个月呢二月份也会有啊，我们每个月都有啊，老师会有读书的分享，那下个月是啊蓝老师，我想这一次呢我们的会议就可能就停到这里了，也不是很早了，也很感谢啊肖老师的。哎，先生啊，愿神祝福大家啊，在基督里长进啊，我们的智慧和生命，神和人喜悦你们的心。我想最后哈，最后我们请我们的肖老师啊，给我们有一个祷告，结束祷告，好不好？好的。我们在天上的父神，我们很多同学和很多家长啊，现在已经疲劳了，愿主赐福给他们，让他们和我一样啊，在基督里头成长，我们的智慧和生命，神。和人喜悦我们的心一起增长，愿主祝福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有圣灵名求，阿们。再见。好，感谢主啊，谢谢老师。好，那我这边统一哈，关掉啊。